杰工资如此低，真的能养活张馨予吗？网友，他背景有点厉害，最近这段时间朋友圈都快被张馨予结婚的消息给刷爆了，很多吃瓜群众也是看热闹不嫌事大，纷纷艾特起张馨予前男友李晨，还有的艾特李晨的现女友范冰冰，问他俩何时结婚。不过当事人至今还没回应，估计也是有事缠身。本来结婚是一大好事，但是如今网上却传出了何洁的工资表，如此低的工资真的能养活张馨予吗？张馨予虽然不算顶级流量明星，但是每年的收入也可以达到上千万，开销自然也是成正比，每年几百万是少不了的。何洁所在的职位每个月只有5000元，就算加上其他的津贴，最高也只能达到7000元，而张馨予身上的一件衣服就高达几万甚至几十万，两人工资差距这么大，就算张馨予不用何洁养活，但是这段婚姻真的能继续走下去吗？众所周知，女强男弱的恋情是走不远的，像前段时间刚分手的阚清子纪凌尘，尤其是对于有点大男子主义的男人，是忍受不了家庭的绝大收入是来自女方的，更别说像何洁这种尊严感很强的军人，要是被外界说小白脸吃软饭，自尊心这么强的他能承受得住吗？而且结婚之后何洁也不可能让张馨予经常出去接戏，劳心劳神不说，娱乐圈这么黑暗，他作为丈夫肯定要保护妻子，但是这样一来，难道张馨予要因为降低自己的生活质量吗？张馨予会如此甘于平凡吗？但是最近也有网友爆出何洁的家世，背景有点大，出身于军人世家，从小就在大院里长大，爷爷更是参加过抗美援朝的功勋，而一直有句话这样说得好，穷的怕富的，富的怕当官的，当官的怕当兵的，因为当兵的人脉广，资源多，而何洁作为军三代，肯定认识很多商业圈的大佬，所以根本就不用担心以后的发展。再说了，老爷子这多年家中能没有一点产业吗？靠着家族的人脉和资源，何洁至少是完全不用担心钱这个东西。如今女神找到了自己的幸福，对方是一个来头这么大的军人，而小编也觉得张馨予在娱乐圈这么多年